怎互囡仔自然讲台语？来，带囡仔斗阵算古早红仔飘游戏。一个。游戏安怎算拢会当，好算上重要。即马来介绍一种算法：一人拣一种你喜欢的动物红仔飘，准备游戏起鼓。哪里？河流。开始甲红仔飘丢入去架仔内，丢入去就爱大声喊架仔内台语字词，就算过关。若是有别人搁跌入来，搁有用台语喊架仔内的名词，就算是占位成功。占上侪架仔的人就赢哦！斗阵来算红仔飘讲台语。